我们现在身后是勒布朗·詹姆斯。每年下课后，只要有湖人比赛，小虎都会背好小书包，准时出现在球场，拿好相机，等待着老詹的出现。不管是解说还是拍摄，在小虎篮球说，我都希望湖迷们能够看到不一样的细节。你可能会感叹，为什么詹姆斯39岁依旧能在对阵快船中拿下35分？在近距离感受过老詹训练后，我最大的感触就是他对于篮球的热爱真的超出了一切。你能从他的眼神里看到，他真的享受这项运动，不管付出多少，他都乐在其中。上赛季每一场湖人比赛，他都一定是最先到达球馆热身的球员。38岁如此，39岁成为 NBA 最老的球员亦是如此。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弹指一挥间，已然过去了21年。他还在飞，我们还在看。小虎篮球说，下一季采访洛城哈登球迷。